中单出身的嘛，我一开始就是玩打野，然后有段时间去打中去了，但是我一开始就是打野，换了两个。其实以前有个人说我吃东西的样子很适合去吃播，让人看起来很有食欲。想一下，算了吧。等我哪天直播干不下去了，我可以考虑一下。这把控很多，可以。C 位瞎子。这个狼被做影，这边就看不到我了。这皇子可能在后面反毒，也可能毙了。先杀风女吧。给劲，双辅助，太给劲了。然后踢到莫甘娜脸上，让他接技能。哎，他怎么不 EQ 我？这跟我想象中的皇子不一样。等了半天他就是不 EQ， 走位走了两三波了，这一看就没有在斗鱼123上进修过，不太行。需要闪了，整个三下，其实瞎子攻速还加三下很猛的啊。100块钱，
不是中单出身的吗？我一开始就是玩打野，然后有段时间去打中去了。但是我一开始就是打野，换了两个。刚才没二闪踢两个，来一个贪欲九的。几桑拿这是？怎么刚才不给我套子？你忘了我给你两个蓝 buff 了吗？哦，他们回来抓我了！你们打！打！把火龙打了，他毕竟还被我拆掉了。可以秒这皇子，看他来不来。二闪怎么没提到呢？好了好了。